好久没有关心过新冠病毒的情况了。现在在加拿大仍然流行着从2021年就开始的奥密克戎病毒，具体说应该是该病毒的一个新的亚变体，卫生部门将其命名为层云。大威德天天晨报，2025年9月20号周六，北岸空调问寒问暖。这个病毒学名叫做新冠病毒变异株 XFG， 从今年夏初以来，在加拿大各省迅速流行，成为主要病毒株。除了新冠疾病的典型症状以外，层云病毒的感染会导致喉咙出现类似剃刀刀片割伤般的疼痛，原因是该变异病毒在喉咙内壁复制时造成细胞损伤。目前已经批准的新冠疫苗可以有效对抗这种变异株。今年9月份的第一周，加拿大全国共发现1600多例新冠病例，其中8.5%的检测结果呈阳性，每10万人中就有1人住院。皇家骑警太平洋地区指挥官因攻击他人被捕。今年7月份，该指挥官休假时，疑似在温哥华都会区东边的阿伯茨福德市的麦克米兰路2400号街区攻击2人，其中锁警攻击1人，涉嫌犯罪。他将于10月9号在阿伯茨福德首次出庭。该指挥官领导着所有联邦项目，包括国家安全、毒品、有组织犯罪、边境诚信、金融诚信以及安保服务等等。在职业生涯中获得过多项皇家骑警服务奖和表彰，并于今年6月获得查理3世国王的加冕勋章。据央视网报道，中国东数西算工程实施以来，规模化效应不断显现，已带动社会投资已超过1万亿元。数指的是数据，算指的是算力。东数西算就是通过构建数据中心、云计算、大数据一体化的新型算力网络体系，将东部算力需求有序引导到西部，优化数据中心建设布局，促进东西部之间的协同联动。尽管秋老虎还在肆虐，北岸空调入冬供暖检测活动即将开始，小伙伴们可以在西北温各群报名接龙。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将为您和家人度过一个暖意融融的舒适冬季，保驾护航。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吧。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